各位孩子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咱同心来祈祷。天父，阮上帝，阮感谢你。你一边呼召你的囝儿来到圣殿敬拜不你，愿你的信心安静阮的心。阮在座兄弟姊妹，有优秀的愿主你按聆听你来支持，帮助阮超越阮性命的活路，同时伫到破除耶稣性命的病。自古以来，关于性命的问题，尤其是咱人经历生老病死，这部分就一直困扰咱大家。无人知影咱活着上大意义到底是啥物？真侪人一直伫超找迄条性命新的出路。现代人其实活得真艰苦，内心特别的空虚。真侪人嘛咧想着一条什么是活命的出路。但是复杂的时代，造成人内心看迄个空嘴愈来愈深。就讲咱想要用真多、真神秘、神秘的方式，追求所谓的正能量。我在目的，透过购物、美容、健身、旅游，还是名声、考虑好的学校、工作、升级，还是咱的地位、权利，想要来填满咱的迄破碎的空，甚至有人有攻击、伤害别人。用无正常的方式，想要减轻压力、减轻压力，带来咱家己的痛苦。但这一切的作为，反倒互家己不安的性命愈来愈沉重，压力阁愈来愈重，性命渐渐失去方向，四过的漂流。到底伫这混乱的时代，咱爱抓着什么，才会互咱真正一劳永逸？得到性命新的出路。圣经出埃及记载，当以色列人伫埃及里做奴才，生活艰苦，性命失去方向的时阵，因就呼叫上帝。上帝就任命因，呼召摩西，带因大一群人离开埃及，来到旷野生活，要互因对无自由努力的生命得到自由新的活命。这是一个黑暗甲光明的经历。想要得到光明，咱就要离开黑暗。离开是关键字。咱要光明，咱要离开黑暗。但咱有咧读圣经，咱知影过程中间检采囡仔为了食甲啉这项代志，以色列百姓就无耐心，不断埋怨摩西甲耶和华上帝。因就讲，上帝，你为什么带阮来旷野？阮较早伫埃及做奴隶的时阵，还阁有饭通食。咱人的过往的经验，咱人的老我，咱所谓的奴才的故事，对咱的影响真大。回想上帝用10个灾害过红海，行最的生命技术来拯救因。看来上帝所做一切拢是无彩工。这互我想到来咱继承教会这2年来拜六以上真要真理班的时阵，我拢会请大家来分享，你为什么会来教会？这看是真简单的小问题，逐个人就歹回答。你为什么来教会？咱即摆想着，你为什么来教会？有时大家将来教会这项代志看做亲像拜另外一个神明的心态，用民间宗教的思考、社会的价值观当做来教会的目的，关心家己的日常的需要，看重的是家己的苦痛，种种的问题，这是难免，拢牧师，这嘛是难免，关心家己的需要是难免。也是人之常情，人不会是天诛地灭。但是咱来教会，其实佫有较大的目的，毋是仅为了生活有食饱无，有衫通穿无。如果来教会，
也是今仔为了柴米油盐酱醋茶，在日常咱的需要。讲实在话，有真侪所在比教会更满足这的需要。很多的地方其实比教会更容易满足我们这些柴米油盐酱醋茶。今日上帝将咱对混乱的世界带来教会上大的目的。就是要咱像咱迄阵离开埃及来到旷野生活迄群以色列百姓共款，爱因内心经历真正的自由，找着生命新的出路。所以咱要知影，上帝大会周章，带以色列百姓来到旷野，目的绝毋是今仔要啉来食，上帝要因专心来敬拜伊。以色列百姓旷野40年的时间，伊毋免烦恼要食啥物，要穿啥物。圣经无记载因的鞋子有没有穿过，拢无记载。上帝帮伊每一天地板颠颠，对天顶降落美味互因食。各位兄弟，当咱内心求上帝国甲上帝伊的时，当咱从上帝放伫咱生命中第一位的时，咱嘛共款，每一天会经历着上帝恩典甲慈爱。伫信心因出内面，以色列百姓照耶和华上帝指示来完成会幕的建造。离出埃及记落尾，咱后读圣经讲，咱就知影。离出埃及记上落尾40章34节到38节，所记载是规个出埃及上荣耀的情形。耶和华上帝恩光充满会幕，耶和华上帝恩光亲自显现伫以色列百姓的中间。只是耶和华上帝毋过是离开因远远，是住伫以色列百姓的中间。你是用分票，毋是用花票，保守个人40年。本来是咱大家有够热爱，骑乌托邦的人就知影。你骑乌托邦后拄好红灯是97秒，哇惨啊！97秒有够长诶！日头拍落去吼，真正是足痛。然后风吹也是很炎热的风。你旷野，毋是耶和华上帝。你是用分票，咱也知影，突然有种乌云过来时，哦，咱就感觉足轻松的。这是上帝透过会幕甲以色列百姓同在的记号。有主同在，咱感觉真好。咱若讲各事听伊讲，是感觉偌好的。这情形互我回想到17年前，我离开拜拜的生活，来到教会。起初来到教会，互兄弟姊妹真热情的招待，拢咱看咱今日有文化处的好处边哦，大家拢会足热情在咧招待，应该无人互你太面相看，互咱享受伫礼拜中，哇，这生活真正水，平常时有教会团契生活，搁叫一个基督徒的生活，看来一切真正是真水，有教会真好，我较早哪会知？但总是心内有感觉欠一个物件。难道咱甲上帝关系是跟安尼尔吗？只有安尼的信仰，无法度互我得到满足。今日的经文入去第1章第1节到第2节，咱做伙来读一遍。第安尼你咱来左放后壁后壁去。入去第1章第1节到第2节，请。你就吩咐以色列人甲因讲，你将咱老人献礼予耶和华，就以牛群羊群中献成4岁给你。有人较听无台语的，我读一遍啊。耶和华从会幕中呼叫摩西，吩咐他说：“你要吩咐以色列人，对他们说。”你们中间若有人要献供物给耶和华，可以从牛群、羊群中间献牲畜为供物。对第1节到第2节，咱知影，上帝感觉无愿意甲咱的关系是有距离。耶和华上帝无愿意，已
竟然是伫西乃山里面的上帝。上帝共款嘛无竟然伊是会幕内底的上帝。上帝无管伊甲咱的关系是有距离的，是浅的。上帝毋嘛甲咱的关系是有深度的。上帝竟然佫一遍主动对会幕叫摩西，这是上帝伫这过程中间第3遍叫摩西。每一遍上帝呼叫摩西的时阵，拢是大代志。有一天啊，上帝叫卫星用，哎，这都大代志。我嘛是互上帝叫名，我他妈较欠食。哎，第一遍是沙漠起灭中间，上帝呼叫摩西，叫摩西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。第二遍是伫西乃山，上帝佫呼叫摩西，甲以色列百姓来立约。如今第三遍，上帝佫呼叫摩西，要互以色列百姓一条全新生命会出来。上帝要教以色列的这个民族，如何伫生活的中间活出上帝子民的款式。伫生活的中间，如何享受甲上帝有亲密的关系？咱对第一集知影，上帝的是主动，上帝主动带来互咱人类有新的愿望。咱今仔日有法度坐伫教会，才做上帝的囝儿，是因为上帝的拣选。圣经讲，上帝讲我要恩待谁，就是恩待谁。我要怜悯什么人，就怜悯什么人，因为伊是上帝，伊是创造者，这是上帝的主权。上帝这个主动呼召咱的性命，上帝介入我们的生命，是上帝较无甲属伊的人有较深的交陪，上帝较无带伫咱的中间，甲咱有亲密的关系。第20以后。真长的一寡经文，上帝指示因敬拜真多的规矩，一切要祭面料理的方式。恁着分入以色列人安尼讲，恁中间若有人要献礼物互耶和华，着对羊群中献真生做礼物。这是人对上帝主动，咱的回应，咱来献祭物。圣经记载，有人若是要献祭物，就是爱亲自来料理，无下厨的祭物，爱家己料理，家己料理毋是遮简单。我细汉时金门的时阵，阮爸爸以前你做阿公哥的生理，阮一透早带阮阿姑去台中。哦，听你讲台中食东哦。咱规身躯啦。但我慢慢讲，阮爸爸唔敢抬啊。咱爱家己料理，迄阵时料理爱家己抬，若好剥掉、洗清气，切一块一块。这是徛伫咱的边啊，这过程非常的无简单，爱做专心来料理，一定规身躯有血。甲一寡垃圾的物件分啊开的，上帝要互咱人有一款的体验，真正是用心良苦啊！上帝，咱来诚做一群圣洁的子民，爱咱甲这个世界是有无同款的，敬拜是无法度亲采采。上帝要互咱透过敬拜伊的过程中间，拄起咱家己的骄傲、咱的自卑，以及咱一切的罪恶。互咱成一个是新创造的一群人。各位兄弟，如今是上帝主动呼召咱的下面，伫耶稣基督的内面，咱拢是一群新创造的人。旧的已经过去啊，咱甲上帝关系是无共款的，因为咱是上帝用伊的独生囝耶稣基督，并以十字架顶流宝血，将咱对这个世界赎回来。咱的生命是耶稣的死，耶稣死，互咱活。咱若是无明白这个重要的救赎，
咱会深看咱的生命。如果咱永远找无新生命的出路，这是非常的可惜。7月29，顶个月7月29，咱教会才有办一个讲故事互老人听的活动。咱在座真侪常员，还佫有咱英华处好厝边，拢会来听。下晡时有一个李聚会，伊受洗几啊年，伊伫聚会所受洗，目前换哩某一间教会小组的教会咧聚会一个姐妹，伊才因讲几步，因就叫我参与讲，因为伊是第一代基督徒，因我无法度通了解伊的过程。伊对信仰有真大的要求。我是简单讲的是，伊最近对信仰有真多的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信主生活还是共款遮尔艰苦？为什么伊的爸母过往的时阵，伊袂使去拜？其实来教会甲一般的宗教嘛差不多啦，都是劝人为善。我讲遮久，拢无倒点，我听讲遮久诶。跟我是讲，你对圣经有了解，有你看无？你害他。我讲你有定期去聚会无？嘛害他。我是看心内真唔甘，我嘛知伊的心内真艰苦。各位兄弟，当咱对上帝明白无够的时，当咱甲上帝关系似有若无的时候。当咱生命中拄着问题时，咱会做出真奇怪的反应。咱第一个一定是怪上帝，上帝嘛足衰，平常时咧讲参考嘛无足亲密的，拄到代志第一个怪上帝。上帝为什么无保守我？上帝哪会无听祈祷？家己永远拢无问题。咱知影有时侪事件发生是上帝对咱的骗。但是，当咱只有受到家己的艰苦，有时候我们没办法经历那个苦难，成为化妆的祝福啊！咱拢无法度等。但是因为咱无了解，直到咱拄着无如意的时阵，咱就心灰意冷，咱的信仰就人生倒退，互咱有借口，咱无爱参与服侍，我无法度使，我参迄人吼，怎样，是互你对我伤害真大。甚至互咱有借口来离开教会。成全正信徒，万民该祭司，是上帝互咱变成教会的理想。成全正信徒，这个正信徒是就是咱在座每一个人啊。咱拢是基督精兵，只是咱的每一个人分数无共款。万民该祭司，就拄则咧讲，迄台的是边仔就是祭司。万民嘛是咱每一个人，咱拢是爱做大道的勇士啊。咱就爱随时将咱即个意向放入咱的心底，因为即个是上帝主动互咱建成教会的意向，是要帮助咱每一个兄弟。咱对即个意向，咱来回应即个意向的行动。帮助咱成做真正基督的温度啊！只有成做基督的温度，咱才有法度来荣光上帝的名。读经灵修、委身服侍、彼此相听。这个牌挂伫咱一楼，这毋是口号，这毋是反攻大陆、解救大陆同胞这个口号。我较早经文吼。足侪标吼，拢有写，拢有写。这毋是口号，读经灵修、委身服侍、彼此相听，毋是要做无两面无事看的。咱安尼会操练，每一工的操练是要帮助咱怎样？咱拿迄正面共款，就咱破开，咱切一个一个。咱专心献给上帝，我们将我们自己献给上帝。咱每一工献给上帝，咱一步一步甲主建立亲密的关系，
较法度经历上帝主的恩典啊。有人就无师讲，我来教会拢无啥经历到上帝。有啦，迄是你毋知影的，你有经历到上帝。不管咱甲上帝关系，还是甲咱兄弟姊妹的关系，咱是需要有时间来培养。关系嘛是爱付上代价。啊，是即边讲啊，以前牧师你甲这边牧师的感情啊真好啊，我是付上代价。我感觉少年嘛是会差啦，吞论鼓励啊，爱有时间培养。超连咱无管咱生命中得时还是不得时的时，咱讲我靠上帝的恩典，头前来号召，咱毋通累积。到底是这混乱的时代，咱来聊聊先力，才有咱真做一劳永逸，找到生命新的出路。只有主耶稣才有法度，互咱找到新的出路。因为只有主耶稣赢过死亡的权势，死过我，都互咱永远活的富嘛。只有耶稣，咱就要紧紧抓着耶稣。今仔日是庆祝父亲节的一个礼拜，咱有真侪咱的永华主保主边，就是咱的社区、咱的乡亲，嘛伫咱的中间。关键咱人的一生。咱生命的体验，因恁嘛真丰富的体验。恁食的米，恁食的盐，比我行的路较侪啊。生命中咱难免有拄着真多风影、破病破倒、生理失败、学业袂顺、感情、家庭、甲你等等的问题。无算搁一遍邀请你来明白主耶稣。因为耶稣知影咱每一个人心内的需要，耶稣嘛知影咱每一个人心内的忧伤，伊要帮助你，帮助咱的乡亲。伫咱农历7月的时阵，咱足侪咱的亲戚朋友，咱的同事，因足惊呀！你这7月份因无平安。主耶稣有应允，应允就是看命啦。我哋只要真理班讲，什么叫应允看命？就咱的支票啦，咱个人的票会跳票袂？有可能会跳票，袂啦。我信用3年签就袂跳票，所以咱我伊的人格袂跳票幼师嘛袂跳票，但是有真侪人伫社会有做跳票，但是咱人台湾银行的本票袂跳票。还是银行的本票会跳票，但是咱台湾嘛银行倒去的，所以银行嘛是会跳票。只有上帝看你才是会跳票。上帝应允就是讲，应允咱人虽然伫世间会拄着真多困难，人一定会拄着，但是耶稣基督内面，咱会得到平安。只有这个平安，才有法度帮助咱脱离奴隶个性，咱奴隶个性迄无自由的生命。你着专心无受外在一切的束缚，互咱真正着自由啊！耶稣手术的平安，就是咱生命真正新的出路。咱当心来祈祷。特别上帝，阮感谢你，感谢你听世间人手术你都是听耶稣基督来到世间，真侪。关心生命的恩望，帮助阮每个兄弟姊妹，帮助阮的乡亲，搁较深来明白你到一世人，当心伫到靠主耶稣的生命来求。阿门。请今日来吟圣诗第193首，这时由所来回应上帝教。圣诗第193。